大家好，欢迎来到本期频道。今天我们来聊一起在2026年1月爆发、震动全球市场的重大地缘事件——美国军方对委内瑞拉发起军事行动并抓捕马杜罗总统的事件，以及这对美股和能源市场的潜在影响。这一事件在极短时间内成为全球风险情绪的焦点，直接影响了能源价格、市场波动和投资者的风险偏好。在讨论投资逻辑之前，我们先快速回顾一下背景。1月3日，美军对委内瑞拉实施军事行动，并成功抓捕现任总统马杜罗及其妻子。随后，美国政府宣布将在过渡期间对委内瑞拉进行临时管理，并欢迎美国能源公司参与修复和重建当地的石油与天然气基础设施。这一表态迅速引发市场对全球能源供需格局可能被重塑的预期。对于美股投资者来说，这类事件并不需要站在政治立场上讨论，而是一个非常典型的风险重新定价案例。市场在第一时间会计入地缘政治风险溢价，调整对资产价格的预期。我们可以从能源市场的核心逻辑、潜在机会以及主要风险3个层面来分析。首先是核心逻辑，短期来看，地缘政治冲突几乎一定会推高油价。原油是对风险最敏感的资产之一，当市场担心供应中断、运输受阻或者局势失控时，油价往往会出现跳空高开。即便委内瑞拉当前的实际产量在全球占比已经不如巅峰时期，但新的军事冲突依然会放大供应端的不确定性。因此，短期内油价和能源板块走强是一个非常符合历史经验的市场反应。同时，避险情绪上升也会带动黄金等传统避险资产获得资金流入。接着看中长期逻辑，这次事件真正值得关注的地方在于，美国已经明确释放信号，允许并鼓励本国大型石油公司进入委内瑞拉，参与油气基础设施的重建。如果局势逐步稳定，这意味着美国能源巨头和石油服务公司可能在未来几年获得持续性的投资和订单机会，例如油田修复、管线建设、设备升级等，都需要大量资本和技术投入。从长期来看，这反而可能推动委内瑞拉产能恢复，增加全球原油供应，应对油价形成结构性的压制。但对能源行业内部来说，这是一轮新的资源再配置过程，也是企业扩张的重要窗口。基于这一逻辑，可以梳理出几个主要的投资机会方向。第一，能源板块具备中长期配置价值，尤其是具备海外资源经验、技术和资本优势的美国能源公司以及相关的油服企业，未来几年可能直接受益。第二，避险资产在短期内可以作为组合中的对冲工具，在不确定性上升阶段，黄金、原油以及与波动率相关的资产往往能起到稳定组合的作用。第三，国防和军工板块虽然不是这次事件的核心逻辑，但在重大地缘冲突发生后，市场通常会提高对防务支出和军工订单的预期，相关龙头公司可能出现阶段性估值提升。当然，机会之外更重要的是风险。第一，如果油价短期内快速上冲到90美元甚至100美元以上，将显著推高通胀压力，增加运输和制造成本，这可能扰乱美联储原本的政策节奏，给美股整体估值带来压力。第二，委内瑞拉主要供应的是重质原油，美国墨西哥湾沿岸部分炼油厂正是围绕这种原油设计的。如果供应出现明显中断，这些炼厂的利润率可能受到冲击，成品油价格反而会上升。第三，更宏观的风险在于市场情绪。类似这种极端地缘事件，往往会推高波动率，降低风险偏好。美股大盘短期内可能进入震荡甚至回调状态，成长股和高估值资产更容易受到冲击。因此，在资产配置层面，短期不宜在恐慌情绪中满仓压住方向。整体策略上，可以对美股大盘保持谨慎和灵活。能源板块关注中长期机会，黄金和原油更多作为对冲工具使用，而受区域风险直接影响的南美资产，
短期应尽量回避。最后总结一句，这次事件不仅是一次突发的地缘政治冲击，更可能成为全球能源版图重构的重要节点。对于美股投资者来说，关键不在于预测事件本身，而在于看清资本最终会流向哪里，控制好风险，并耐心等待结构性的投资机会。如果你喜欢这种从投资框架出发，不带情绪的深度分析，欢迎点赞、订阅和留言。我们下期再见。